北京时间今天下午5:10左右，伦敦奥运会圣火在奥运会的发源地希腊奥林匹亚的赫拉神庙前点燃。伦敦奥运会火炬随后将开始77天的传递之旅，从5月10号到5月17号，将有500名火炬手共同完成穿越希腊34个城市近3000公里的火炬接力。5月18号下午，火炬将前往英。